然后在10年的时候，我去了国家队集训，然后当时刘国梁主教练就说一番话啊，他就说，你必须痴迷于这项运动，痴迷到每天做梦梦到自己得世界冠军，每天做梦给自己打醒的状态，这样你才能有机会当世界冠军。就首先你要有渴望，你要对冠军渴望，你要痴迷，就每天你去钻研琢磨，就是不会根本就没有累一说。我就回想了一下，我说我做梦都梦什么呀？我就发现我做梦梦到都是什么当歌手、当演员。然后我说我天哪，怎么回事？居然没有打乒乓球。对，然后我就跟我们国家2队的那个当时带我的刘恒教练，我就说了，我说我做梦梦到都是当歌手。他说，那你回去吧，回去唱歌去吧。我到省里之后，我就跟我爸讲，我就说我想放弃，想去唱歌。爸爸生气吗？暴怒，差点没打我。但是我妈这时候就出来了，我妈说，我喜欢唱歌，我小的时候就因为没有完成唱歌的梦想。所以我现在后悔，我儿子喜欢唱歌，那就去唱啊。